财新的特稿起底了马兴瑞搞钱的内幕，这简直就是家族腐败的教科书啊！我都担心节目听完了你学坏了。在整个链条中，有一位神秘人，只有姓名，从来没人见过他的真容。他的角色是什么？搞得这100亿的资产最终去哪儿了？在这个链条中，央企到底扮演什么角色？大家好，我是大卫。美期时间7月18号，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篇炸裂的文章。国内的财新在7月16号有一个特稿，几乎是教科书的起底了马兴瑞这家族怎么搞钱的。今天我就把主要的内容给大家梳理一下，再加上我个人的一些理解。文章很长，我呢整理了一下，这里面是层层嵌套，围绕马兴瑞有一个巨大的抽血机。那你说老百姓再勤劳，他为什么不富？因为这抽血的管子太粗了。简而言之，这个网络的中心就是当时的深圳市委书记以及后来的广东省长马兴瑞。因为我们必须提前给大家做个预告，就是说这篇文章并没有讲马兴瑞在军工系、在广东、在新疆的所有的腐败，这次是奉旨放风。财新作为国内的媒体，什么能播什么不能播他当然心里有数。这次只截取了广东那么一段，也就是8年的时间，但是这8年已经足够捞了上百亿了。文章开头就讲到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审议了就是马兴瑞审查结果和处理意见。这个审查实际上就是抽丝剥茧，看看这马兴瑞在广东期间到底是如何搞钱的。这个搞钱网络中心是马兴瑞，再往外一圈那你必须是信得过的人。一个呢是姻亲，一个就是血亲。这血亲就是他的弟弟，叫做马兴全，人称呢是马五爷。这位五爷非常厉害，他和马兴瑞都出生在这个黑龙江的双鸭山。虽然说祖籍是山东的，但是跟山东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关系，无非以后认亲用的，真正出生就在这个黑龙江。而且这位马兴全还曾经当过双鸭山的人大常委，后来下海搞房地产了，哥哥当官，弟弟直接捞钱，这是其中一个角色。那当然另外你要想多弄钱，一个人是不够的。后来呢，就有他的太太叫荣丽，这两个是他的第一层保护伞或者是包裹的外壳。那这些人的角色到底是什么呀？不是干活的，这些人最关键的角色是收钱、藏钱。你钱拿过来，马书记给你签字，你得找这俩人，但是这俩人从来不抛头露面。那再往外一层叫做白手套。这个白手套是他老家的人，在吉林他叫王占江。这位王占江呢，在东北期间，他就是搞房地产的，后来到广东依然搞房地产。那这个人只能查到名字王占江，从来没有人见过他的真容是什么。那他的角色是什么呢？是成立了一个叫做华盛系，这个系下面有40多家公司，只要做笔生意倒一次地皮，基本上就有一个壳出现。这每次生意10亿起跳，这是原话好，白手套有了，但是为了保护这个白手套，也不能抛头露面。那真正到了第3层，就变成什么呀？干活的。谁来干这个活呢？是央企，它叫做中信置地，中信集团旗下的。你像那个前些日子撞中国尊就是中信大厦。中信下面除了银行证券再就非常重要一个板块就是房地产。
中信置地董事长他叫做胡东海，这家伙现在已经进去了。你看，咱们把链条再给你梳理一遍。中信掌握大权的马兴瑞，他的姻亲和血亲扮演了收钱的角色，白手套隐而不发，最外面一层干活的是央企。其实是你发现没有，这里面缺少一个角色，叫做冤大头。这冤大头毫无疑问就是勤劳、勇敢、智慧的中国人民。好，这个架构搭好了，它具体是怎么捞钱的呢？咱们举例说明。时间轴拉到了2017年，我看了一下啊，5月12号他们就通过华盛系拿到了深圳旧城改造的一块地皮。拿到以后你猜他怎么着？你以为他盖房子再开始这个好几年慢慢开发卖掉吧？太累，挣钱太慢，他们只用了3天，直接倒手给了恒大，挣了多少钱呢？10亿起跳。有很多人对钱根本就没有概念。我给大家先普及一下如果说你毕业以后摸爬滚打，到了30岁已经了解了这个社会的运行规则，也知道怎么搞钱了，每年挣100万，挣到60岁退休，你一生不吃不喝也只能攒下3000万。3000万，你知道这10个亿你要挣多少年吗？1000年。你要10辈子不吃不喝才能攒到10个亿，人家只用了3天。这个就是权力的魅力。好，这只是其中一笔生意。那你说这个恒大的钱从哪儿来呀？动不动这10个亿进去了。这个钱它来自于中信投资基金。实际上中信的钱就是老百姓的钱。你看看，这不就完成了巨大的抽血吗？这抽血的管子10亿起跳。这只是其中一个。那我们再看看接下来还有挣钱的道。恒大在那几年接了很多这样的案子，一笔生意10亿，一笔生意10亿10起这就已经是100亿级的了。那我们再看看恒大最后爆雷，他们是如何全身而退的。这里边万科就成了抽血机了。时间轴呢是在2025年，这个恒大它就已经开始爆雷了。但这家公司华盛已经投资了恒大的一些企业，那这个企业再往上倒呢，就是和中信合资的。中信虽然贵为央企，但是它只有40%的股权，60%股权就是那个王占江的。王占江就是那个白手套。大家知道这个马兴瑞作为空降干部，到了广东，到了深圳主政一方，你说想要搞钱，要防备的是谁？那一定是地头蛇。深圳作为副省级城市历任的市委书记、市长都有一些根基，盘根错节。房地产这样高度密集、高利润的行业，大家都看着谁吃着第一块蛋糕也就是最大的一块蛋糕。那问题是如果你那么愣干不行，你必须得给当地留口汤喝。那怎么办呢？既然我是空降的，我就空降一个央企，对当地的豪强地头蛇形成降维打击。你谁也别搞事儿，搞事儿的话我要搞你，因为我代表中央。所以他就用央企一起成立的合资公司。最终钱怎么分6-4开。这马书记的白手套拿6，央企那只能拿4。好，我们知道了，他们拿到钱根本不会开发，3天一倒手恒大去干了，恒大吭哧吭哧干下来挣10个亿不如人家3天的。好，我们再看看万科是到底怎么转进去了的呢？万科在爆雷前夕他扮演了一个血包的角色。因为马兴瑞已经敏锐地观察到，他交易的双方就是恒大这个兜不住了，那怎么办必须得斩断链条。所以说他在退股的时候，原来投了50亿，恒大
你把钱给我，你给我50亿。所以说啊，恒大完成了，人家这个钱落袋为安了，这50亿谁出的？万科出的。万科给了恒大这55亿。那你说万科的钱最终怎么解决的呢？我看了一下文章报道，最终这笔钱叫做全额计提坏账。你看万科呀，作为深圳地铁控股的地方国企，就扮演了血包的角色。最终这50亿啊，人家一分不少，加上5亿的收益啊，落袋为安了。当然了，这篇文章所揭示的只是家族腐败的冰山一角。至于说他在航空航天系以及在新疆期间的腐败啊，这个里边一个字没提，是一笔带过。后期放不放啊，那就看上边什么态度了。作为咱们中国的政治观察者呢，先给大家分享这么多。最后我总结一下，在中国的高层政治中，搞钱只是副业，主业是什么呀？仍然是搞权。当然了，昨天咱们讲到了这个权色交易和这个钱色交易啊，对于他们来讲，只是紧张生活中的一个小小的调剂啊。如果您对这方面感兴趣，可以翻我昨天的节目。咱们明儿见吧。